如果调那个抖音也没变，也没有歪，先点机器点到零啊，点动点到零，点到零，再放一个杆子，放到这里看是不是平的，看那个铝条，看那个铝条跟这个两个筷子两面是不是在一个面上，大致在一个面上，然后不在一个面，把那个抱住松了，往下压敲平衡，松这个螺丝压着嘛，敲平，敲平锁紧就行了。